爷爷用来给我运小苹果了，他这次躲着弟弟偷偷给我运吃的。弟弟不停地在干他的水尖尖，似乎没看到爷爷偷偷的来了。其实我本想直接从小卖部下来去爷爷那里的，但是好像爷爷感觉到我小脚脚不够长，直接就拿着小苹果走过来，直接喂到我嘴里。拿到小苹果的我肯定就是坐下来好好品尝了，你们看我是不是坐得好安逸，哈哈。边吃着小苹果边安安静静地坐着，时不时还看看门口那边爷爷有回去了没有。很快小苹果就被我吃完了，发了一下呆就感觉到了困意，但是我还想吃小苹果呀，心想不知道爷爷还会不会给我拿好吃的，我简直就是小吃货一枚，哈哈。